我最近搞了一个综艺，搞了一个节目。我现在在邀请，我现在在选角，明白吗？你知道选角什么意思吗？不知道，你说，你继续说。啊，那你可以吗？如果你可以的话，下次就把你拉进来吧。因为我的角色是什么角色？你的角色看你自己争取，有可能你是评委，有可能你是选手。有没有那种很意义的角色可以给我？人呐、啊，越没什么，他越想要什么，我真的是觉得了。无语，我只是想说，就符合我气质一点的。符合你气质，你觉得是一啊？说符合我气质，一 可以参加吗？我们有集资，如果你可以的话，下次就会拉你，如果不，可以呀、怎么啊？啊，好啊，那这样吧，我们说过程重要还是结果重要？来，过程重要，结果重要。过程，那我说结果，行。其那实好，你也想选你现过在说程，服我。我觉得结果重要呀。我现在就觉得结果重要了。我觉得不管，我觉得一段感情哈，咱们再现在比例，等一下哎，假比假个例，假个例去了。我看一下我的歌。如果你觉得一段感情结果更重要的话。嗯。但是我觉得过程中的那种美好的回扣忆错了没才有？是更难得的。结果的话，你又预想不到。你如果从一开始你就要选择一个必定要是有你想要的那种结果的一段感情的话，那你可能会错失很多体验。不算说服吗？但是我觉得结果很重要，因为。我确实有点没听懂，不好意思，看分神了。你说他啥？我说，如果从一开始就抱着一段就是奔着结果去的一段感情，可哦哦哦，能会错想过起很来了，多体验。那会错过很多天。对，那这个是我是认可的，但是我觉得如果一段感情它最后是美好的，哪怕中间就是如果我知道我俩最后会好好在一起，如果中间有很多，就是问题啊，或者是什么什么的，就让需要我等，就像我那句话，就是只要你会来，我等你多久都没有关系，就是那种感觉。我觉得只要最后我们俩能好好在一起，中间你要怎么考验我，老天要怎么考验我，我觉得都没有关系，只要是你就好。对，所有过程它不就需要就在寻一个结果吗？他如果过程很美好，但是没有结果的话，那不会更痛苦吗？不会觉得这段感情让你撕心裂肺吗？走心，你那一句"只要你会来，我等多久都没关系"，哎呀，嗯，说服他了，这句话，好，这是我网上的文案，我下一条我就要这样发。你是不是很哈哈哈，大？这不是 我一情点绪已文经案，酝一点酿到这里了，你告诉我这是文案。一点文案，一点内心吧，谢谢 Y。就是我的心啊，因为我就确实觉得我就在等一个人啊，我在等一个人，只要是你，就是过我怎么让我怎么等都可以。我也是在等，哦，行，我在等梦你，好，行，咱俩都等哈，行，我赢了。可能分年龄段、分阶段。从前的话会觉得自己喜欢就好，结局什么的不重要。但现在的话，可能还是觉好，我点得根烟了。哦，不是，我点根蚊香了啊。要聊 emo 了是吧？我天，我想哭。你神我经怎病么有啊！生理期啊？怎么回事啊？会这么？这首歌送给你，不管未来会怎么样，现在。就很开心，哎呀，不要怎么唱的，啊！别闹，又哭又想笑。因为这句话很感人，他被我这句话感动了。这就是我下次的文案，别给我倒了啊，别给我倒了，我就不说的，跟你说出来了，你别下次你发的又作品发的又快，你待会儿把我这段给我倒出去了。给你用，给你用，我不倒你。嗯，互联网上都知道是你说出来的。也不是，也不是。那这样吧，我们下一个辩题，就是爱比被爱更幸福，还是
被爱比爱更幸福。对，哎，这个可以，这个很好。选卡崔娜，就是爱比被爱更幸福，还是被爱比爱更幸福？哎，反正这个意思嘛，爱比被爱更幸福，还是爱比哎，爱比被爱更幸福，还是被爱比爱更幸福？这个好，这个好，我觉得这个很好。咱们现场的嘉宾也可以一起参与我们这个互动环节啊！现在咱们是一个互动，被爱比爱更幸福，就是你觉得被爱比，那我就觉得爱一个人会。有的时候能为他做一些事情，自己也是开心的。嗯，对啊，你还能为他做什么？然后你还能觉得他还能因为你做的然后开心？我觉得这个就是很好的。那万一你爱的那个人不爱你，他讨厌你呢？讨厌我？就你爱的那个人，他不喜欢你，他讨厌你。我觉得只要你爱一个人的方式对了，他都不会讨厌你的，除非说。他明明不喜欢你这样子，你就要用这种方式去爱他，那他就会反感，那是正常的。如果说，如果我爱你，我爱你，我并你讨你不你你不你不会跟我在一起，但是我爱你，我就没有想着我一定要跟你在一起，那我就是爱你就好了，我希望你开心就好了。这种爱人的方式不可能，他不可能会讨厌的。爱是奉献，不是占有，是吧？对，也不是说我为你做什么，我一定也要让你为我做什么。只要我不强迫你，我不勉强你，你都不会让对方讨厌我。除非说我爱你，我一定要你给我一个答案，我逼着你了，我勉强你了。你觉得你在一段感情里面，如果哈，就是真的有这样的情况发生，然后你自己又很难受的话，就是你觉得你的爱可能得不到回应，那你还会继续坚持并去享受这个过程吗？我一定会，因为我是一个宠爱战士。我会觉得只要我的存在让你开心，让你就是你能会觉得有时候你想起我，我会让你觉得这个有一点温暖，让你觉得这个世界上是没有人，就是确实是，就是不是有人不爱你的，好像有人在爱你，我觉得就够了。不一定你一定要跟我在一起，我喜欢每一个人，我都是不会抱着我喜欢他，我一定要他也喜欢我的这种。如果是这样子的话，太累我也累，因为在我这里，我眼里我的感情本来就不是付出一定要得到回报的，因为这个东西不是他逼着我付出，是我自己心甘情愿去付出的。那我付出，我就只要你快乐，如果你快乐，我也快乐。如果我的存在让你感到不快乐的话，那我就会走。嗯。被你说服。好的，好的，好的。行。早点休息吧。嗯，早点下吧，几点下呀？差不多了。嗯，好，行，那走了啊，下次再继续辩论啊。行。嗯，拜拜。拜。
我真的很容易被说服啊，不是我很容易被说服，而是我跟他观点蛮像的，没有必要去争这个东西，又不是现在正在感受或者体验什么，一定要去争个是非对错。本来关于爱，它就是一个无解题，没有一定的要如何如何，只是看自己的选择。可能这个阶段下，我觉得，就像我一直觉得，我被爱的话，我情绪会很稳定，也被爱的话都有恃无恐，借用一句歌词。但是我依然会选择我爱的人，为什么呢？纯爱战士。对啊，所以没有特别好辩解的，我认可他的观点，就这样子。